迄个位啦，吼、哦，一点都无简单，无简单啊！因为这嘛是伊标题的，怀的这个不会双休，是上个月咱只是大家自动共享为咱的摊位来摊的好。假日暗时后跟咱的摊位来开店的店，跟恁这是做好会相信，哦，咱嘛是咧想。哎，一点得得人一点，但是爱喝喝烧的，不然那个等人死光了。但是烧完后，一点这条路，咱变来烧，变来搞得搞不得完完。那讲搞这人有三分的搞的，上天就来结婚，我包。但不是咱包的，是咱等的啊，等咱来搞的啊。但是阿舅也无拿的，搞的少啊。但是咱。这个还是跟咱的传统啊，含糊不透。因为咱有时对道，也搁不是讲足了解，啊，足信心。啊，我们大人不是咱的亲戚朋友咱爸讲，啊，伊都唔敢。咱嘛是足像我们大人，但是有个人讲啊，我咧大朋友啊，你若像我大伯吼，我们大人差不多就是咱四个年龄吼，大伯差不多。不能讲养狗用啦，但是吼、哦，狗用咱迄个今年吼，所以今天咱煮了了，咱已经差不多会使讲六个月，拢点过下班啦，已经拢形成拢了，我感觉啦，伊这个点子是上无好啦。今年吼，有啲人甲我伊讲，阿在今年了五日五天啊，但是呢，我讲吼，就是上最近天来来讲，去到户外。只要你敢开口，那就是有机会。你像我那边台北吼，我这个家里我拢会进行学习一个教育。像这个迄个火车去的时候，去到太古顶遐咧教育，我就大家起来在讲。讲啊，我嘛是叫咧，我家己的讲安尼好，你就是爱，你就做时常去参观，因为你进来得了，你回来参观，你对到你会当。坚定，你对个有信心，无信心，我们坚持大人，哦，你得有信心啊，哦，有信心，啊，就无迄个信心。所以，我是想要讲信心，对咱是用来讲上重要。大龙听得，但是都唔在边人讲。另外，像迄、那个，不只伊在讲迄个，个王振思伊讲，伊对对个。然后就讲啊，我是父亲，哦，啊，又救到我，伊加伊几下平安，迄个记忆里来咧讲，有时间吼，那对个人吼都唔当讲，你像迄、那个，啊，甲迄个姑娘就讲，伊就讲吼，啊，就讲就讲，爱就迄个唔代表咱讲就对啦，啊，就有信心，就是咱见到有信心。尤其像咱不只吼，迄、那个咱台中迄个就是用迄个配三千元，我就想讲吼，即台中吼，迄、那个配三元就是张三水加李家宝的，啊就是讲吼，就是台中就是宝的啦，但是李宝的就讲较鲜，啊贵料吼，比较料有问题啦，啊有个情境的，啊所以台中起码吼，就什么？比较没有那个生机的对啦，阿婆当然也迄个说，也即个代志吼是讲作神奇，因为配三个语言就是讲张开始所引进啦，阿儿红胸化血，所以人迄个时间组邓教苗人先化，就是变得有信心。阿哥就是。张南子的这个，伊迄个龙先生，伊的迄阵嘛是拢看戏拢看好啊，看戏拢看好啊，但是呢，尾后是求饶老师慈悲，舍礼逃生。但是呢，张南子有信心，对龙先生有信心，哦。阿哥张南子的身体吼，不工作一定有这个红斑性阑尘的。器官吼，都一直不是很健康啊，而且还内部，啊，所以是那个，反正是，本来是
你会讲讲解，你看吼、哦，这到达这个物质，啊，你看你会怎么来带我家，啊，所以训练他，啊，所以带动他一直来进步比较方便。啊，我们不仅这个逆境现在还修行呀，怎么说呢？会说得来这个，就当然要修行，还要反省，啊、哦。所以呢，何必万里回来不点点人吧？你说哦，也五年了，对吧？但是改变在你，唯一你能看见心量，但是心量就对了。嗯。哦，但心量只要不好细心，保持着好的这心量，来咱每天过这种活动，你心量歹时，心情嘛是直接压垮了你，你是得接受。愤怒是变快乐的一种，爱的那些。可比咱机会，咱若是讲有加团，即个迄个旅游去佚佗，咱个心量每一日也会想啊，我即摆去做咧佚佗，心量咧。像阮昨日台北的旅馆，再去伫淡水啊，再青山瀑布迄个，哦，咱个每一日保持迄个一般的心情，一般的意境，达保持了，讲啊，我着去咧爬山。遐咧旅游，遐咧关心，那你心情好无？安尼来讲，每一道，迄个说，忧头甲面，吼安尼，一道拢甲面，所以爱在内心啦，吼。你讲，经济压力要变做啥？赚钱变钱，变啥？嘛是贵啥？哦，只是讲吼，迄个吼是经济化。人讲世间事呢，啊世间用，世间若无大，啊就无大，啊而且平地有啥？为着啥？但咱三平才好做，嘛好做侪啦，嘛是一日过一日，只是咱个囡仔花个数量较侪，囥伫遐咧看尔，吼、哦，但是咱看，虽然讲伫遐看，但要用吼，事实是足好用个。对啦，人讲吼，华师常爱讲一句话：成功是靠打拼。你要成功，一定要打拼。但是咱打拼不一定成功。你明明做事业未成功，就未成功。迄个反应对啦。大家唔听讲，一只本两只，台湾不跌，不跌基本，过跌你机会就变无。你基本啊过无好。机会要互无限困难，啊！世间实在来讲，迄个有够食好啊！大家拢安尼讲，爸爸好好买，但是无好买，嘛是常安讲啊。当你若赚了钱先哦，花在咧想啊，我变退休啊，爱做遐个咧做，哦，退休啊，想讲讲咧做先天的啦，但是因为咱即马迄个。公司有改变啦，就是讲咱即摆拜六礼拜拢做少，啊，拢有，较早是拢今礼拜上班啦，迄个礼拜休困，啊，拜六拜拢上班，时间较无，即摆拜六礼拜拢休困啦，而且咧班拢拜六礼拜，所以好啊是讲吼，啊，迄、那个早咧上啊，直接困就讲啊，你上日就讲要退休啊，还是咩啊，对，吼，啊，做是好，吼、哦，但是呢。
有人即个五天，安尼嘛袂使，咱就是爱尽量吼保持时间。啊，你伫有餐饮时，你就会有选择。你有财务，你就是有所得是甚物嘞？哦，毋是爱讲做在个，你爱有出财务有体会，你才体会出来。哦，所以只是搞来难，我就讲唯有身临其境才有印象。你若无身临其境，越有越印象困难。一个差不多啊，很对的，这个的你慢慢的要体会，你看怎么样吧。那么讲，啊，你修了的几年啊，啊，的几年啊，但是你都无出来参悟，你怎么体会？你无去做，有时间咱听尔，你无去做，你要体会容易爽快。你着去听了，你去做，啊，慢慢有体悟，啊，你信心，啊，你有信心无？拿不卫生，你就可以领导命。啊，你啊信心无，一班两班，啊，我听得到，也是安尼尔。因为你都干听尔，你无去做，你要退步，你说困难。你要改变自己嘛困难，你得有唯有去退步，有去解决，啊，你不开，有去领导命，有去领导命。所以怎样讲吼？这金牙金条，这是这是讲的真难断，哦，真的比较断。但是呢，但无这现实上嘛都未在。再讲这边工会上上，大家只是上班无用好听，太不好。假期有班在来挂出来，尤其即马他们在装修啊，啊装修咧拜那边来，拢太惨了。啊，爱出来还是得钱，因为咱。就在那里了，人家得了嘛，你来了还是得奖。但讲你来拜啥，我也知。其实讲，迄个静下听道理尔，吼，你遐摆在遐，袂响啦。所以上下台北正规领华咧，华人讲开拜了，献歌了，大家拢在拜。啊，袂咧，我要进来拜拜，大家拢听道理。啊，你拜啥？唔知影，因咱无去学，哎。所以我们大家是讲，献歌了，拜时献香时，一定要咧圣公堂较少，啊，咧拜吼较虔诚，所以大家做咧拜，大家也有拜的机会，啊，勤奋咧拜，啊，你也有通开拜，啊，所以咱是平常时咧，若是即礼节时，就知讲咧拜拜神明来了解，啊，无像即摆，吼，都唔知，无出学习礼节，唔知咧拜啥都唔知影，啊，咱来问咧，你在新乡在外埔啊？啊，变啊白，啊，这白相皮都比较鲜呀。尤其你像咱这个做羊菜菜，咱们真正，咱们真正唔捌煮，较早去以前，因为遐咧腌鱼啊是嘛，咱们做熟啊咧，哎，无简单嘞，哦，而且咧，配咱学习的对象嘞，哦，做熟啊咧，迄个羊菜菜咱开开咧咯，咱开开咧，好看咧。你蛮快的，杨太，你家好，这小孩嘞，他就讲，你们小孩那么小，你还在养着，阿姨不是呢，那他经，迄个一直头阿在做干部官什么，伊都背哦，哦，我你家房子哪不背，你家天天念老，听我刚才在，哦，当作坚持，其他人还是你都有信心。你对到有信心，你自然袂讲袂讲你，吼、哦。七八十岁啊，人咧做人才，咧烧香咧，搭坐十五盏啊，即个下面下面煮啊，拢去像今遐咧做三下咧烧，甲三面金较济啊，较无去。迄阵是在咧追求即个目标，啊，为咧即嘛下面，后面这个人家因为咱有两把。迄个咧就信心无够，啊，咱吼对道吼唔是无够，咱袂想要去了完啦，因咱求着得了，咱来去了完啦。咱拢知讲西方无迄个无方便性，咱求着都是会当问题啊。哦，咱十万步去爱五个，上基本的你先来去定下，啊，咱咱才有了完的机会。哦，就你像即摆咱家有即个地方组长，那些地乡组长，啊，家咧。回家再回那班，哦，
非常好。大家拢是要来服侍这精神安尼，大家拢是想好。咱是等会再来，等会我们是靠前靠点门，靠点门靠门，是靠大家有共同的心，大家力量相像，哦，安尼团结的，咱是爱上靠。那他光辉的人，啊，团结就是力量。那你告诉我听过呀？啊，听过呀，听得嘛知呀。但是大家呢，为了光辉，也不讲明。很重要的，不像我。因为咱每一个人心内拢比较小小啦，你有你的想法，我有想法，但是咱变呢？华西人哦，咱这个属于是只能是先传来，先传你骨骼头，合作。咱有时咱的心量，加一点想法都未少少。有时咱这个家，这个家庭，阿妈多啊，其他这个心量嘛多啦。咱这个大道理，咱这个爱情的这个团体，每一个人心量都多，但咱这个出现的家庭。这是重要的。咱爱上这个风景，是咱每一个人的心都爱有。咱是道亲，因道而亲，咱是人爱相像，咱大家目标拢相像，别人爱上的风景。啊，就是讲，咱伫个伫个无开心，咱变咱来做那个，那就是华，这是华人的感觉里面啦，哦，的体悟啦。大家很有朝下这个目标，啊，大家马上咱选了，好不好？啊，好的。咱开始被听到的，在华丹，在华丹上，在华丹，那个讲这个数学，咱讲数学是有啥物？就咱想下就好了。而且呢，啊，咱行回，行是三十单的，但是回理念，所以咱们这理念重要。啊，人吼，越修都希望比较苗条，像花的关系，修得久了，我还讲阿爸长拢会晓啦，哦，啊，就较苗条，啊，迄个，这是花的这个关系，哦，花是拢会关系啊，但是花重要吼，会记得，因为每个人的信念不同，爱咩大家有，共同迄个信念吼，足重要，大家有迄个团结的力量，咱爱上。像有迄个尤经理，迄个家尤经理讲，咱咧开盘时，一单迄个点两盖尔安尼，点一百，有时咧点门就讲点无啦。因迄阵规日咧性两个独生，大家讲大千千里无，所以有时咧讲要点多的时吼，你安尼做着啊，都会有去啦。因为咱这有时咧。所以讲，咱球员都无咧比赛，但是有一个业绩的压力，就讲咱做点几个啦，吼，就是要激励大家。但是吼，那这个，迄个点到几个时吼，拢就是领人作用，啊咧招钱就对啦。因为即摆人开点到时，讲啊，你做几个，你做几个，啊，就比较难下咯。啊，所以点球员咧，啊，其他普通咧的这个德军吼。就讲较容易取取，像讲关系了，其实这是大家啦，爱有迄个款共同来付出，共同来完成这个，吼、哦。啊，所以讲大家爱互相勉勉勉就对啦吼。过来就讲哦，路线看是天来定，正人方是正，算啦。咱要做选择，路线看是大家拢把大家拢做选择好啊，对不对？哦，前面就对，吼、哦。啊，上天的绝对袂高估啦，哦，上天的绝对袂高咧。正人方是正，只要咱那是安尼想哦，哦，咱有方的迄个心，就讲哦，咱若做迄个业，自然叫咱来生哦。那各有来生的选择，因为咱有做迄个福业，啊，自然咱会来得是会来好，迄个好的这个果。这就是第一拍，爱第一拍。老来才知影，世间有规划，为命为生，命是命。老来呢，太孤单，
上才开始，心头了后，凡情就爱看看看看，到来听听他爱心听，现在人生就是安尼，到来听怎样世间无常，你想好啊？会记迄阵吼，今年二十八岁个，即卖已经六十几岁啊。总之呢，较早陈先生老师讲吼，一眨眼就是三年，乖乖一眨眼就是四十八年。阿弥陀佛，为着家庭严格管控啦，退伍了，阿弥陀佛，家庭有这个家庭来拍，为着啥？他这个方法，要维持这个家庭。但是即卖，囝拢大汉啦，先家庭了嘛，即卖来添孙，为着孙，你看。为囝为孙拼性命，老来看，即摆年看吼，咱现在半岁孙就来老来年孙，即摆是在家庭拢安尼呢，而且人生七十点开始，吼、哦，那讲人生七十点开始啦，吼、哦，啊，你讲咱咱开始，讲咱爱怎样讲，人生的目的是为了啥物事？吼，咱一定是要为了指导，咱爱怎样修啊？吼、哦，尤其咱若想讲已经退休啊。但个唔赞吼，他变好，好，好看死人个，做科学呢，吼、哦。但是，迄、那个上庙是咧说，师父吼，伊二十十岁之前都是好个，庙是咧说师父在爱修好，十十岁以后呢，伊修伊，人家变糟个，唔是讲到遐咧太唔好个呢，伊十十岁。福报拢开了，爱准备后半世人的这路啊，哦，咱现在阿无在世间里面，因为是为了三顿饭，咱现在咱要拼一世人，阿六十岁尔，阿去卖出几担，无几担啊？你想迄个在世间做工作用，迄证明的人。证明讲伊活七十几岁，伊讲安，伊来遮咧讲这个道理，吼，伊讲伊遐出两三单命嘞，那照小明安尼讲嘞，伊会拼，伊讲吼，就着多了会拼落来，呀，会拼落来，吼，啊无世间就无啥物事，只是过日子，啊，你着趁较侪钱啊，活会过得较侪，啊是安尼。所以反正来看吼，食食老健康，还是因为咱年纪较侪了，咱就是身体不好，啊，爱护持这个重要，因为咱这个重要爱靠大家扶持，啊，尤其吼，咱这老工作侪，咱有办一个课程哦，尤其咱每一个月都有办这个礼拜，哦，啊，大个都无。无几个啦，迄个华都负责去咧栽甘树，去迄个，因为这讲师拢伫高雄遐坐火车来到了，啊华家地方反正拢比较大，吼、哦，啊固定的，啊咱常会有同桌，咱，哎来的时候不要怕长一样的，都免免，哦，因为刚开我只是去啊，在时我只是还没去啊怕长的，都免。伊迄，伊伫迄吼，六十五以上吼，拢半票，拢免哦，搁遐抢，啊，所以就无加迄个，啊，人真正做用心，啊，咱若无出参与，足可惜，因为这班真好，哦，咱另外多参与，咱若无参与的时阵，你体会啊，困我是安怎，哦，这就是第二拍。第三吧，病痛痛心肝，有时会爱命。自古英雄强上带兵，就是命来活。你若有想要勇行运动第一行，心量嘛会百无化，正会健康好些。因为健康就是财富嘛。啊，病痛吼，迄个痛真正吼，你若无痛。听听，但是这些人若无听着，真正毋知影。这物件真正吼，我倒要来，听人吹气听。像我顶两个月，就
在声音，食物配料的饲料结实，配甜的吼，那会痛。结果吼，遭伊疾病挂急诊，讲迄个是结石，哦，啊，结石是爱痛，哦，哎，阿华的前方我迄阵前方太，我讲迄方方要怎样安怎，买一种饲料嘛，应该把伊带伊拢家己食回来，我都好听两下，阿弟我听来先吼。咱感受听开心吼，听下来吐。我想讲你是不是胃肠炎？胃肠炎就开吐，结果去挂急诊，才发现是结石。哦，迄听个真正无听个啦。我咧讲这个听吼，恁听个，恁若有听过吼，你就知讲啊，这听是安怎听。哦，就想讲胃遐咧，哦，伊讲吼，伊咧听，哦，听到拢赞袂住咧。真正吓，你无听袂吼，体会袂来啦。哦，你有听，你还讲这是话听，有时带你生命，有时讲哦，我爱才听。自古一流是爱听就是对的，所以咱就是讲吼，爱时常运动，啊，来互你身体健康。要运动，身体才健康啊。哦，啊，再来讲心量爱放下。咱有迄个身体健康，爱心灵健康，咱只要心情保持轻松，啊，但对好去想，做个咱心情变化。哦，啊，你若拢敢想迄摆，咱拢想迄个好，嗯。安尼爱持续保持迄个好的心情，咱若拄下我讲个，快乐嘛是一切，快乐嘛。痛苦嘛，咱就是对好个要求。只要咱保持迄个好个心情，做闲天，咱身体就健康。啊，有咱在咱运动啦，哎，啊，若无运动吼，吼，啊，就会使身体就歹。尤其吼，未来老来吼，就讲糖、慢性病拢来，吼，慢性病拢来，吼，这就是第三趴，吼，再来第四趴。四是人人听，四要买砖头，不想人后办搬砖，写到台湾搬，那是不知生死嘛，对人无安心。提起天事爱怎样，了完正不了。四讲就四吼，人人听。啊，咱迄个就是吼，咱知影讲，这个咧上宝贵是啥？因为在个生命上好，只要这个好天，你们了不成好事啦。而且呢，二十岁还没有看，只是贵气，大家拢知影对有福报的，唔通开天地。就是讲吼，啊，我这单位的这个时间的情况，这不晓得啊，但是咱那个。我查是第四年是第六，到还是第六啊？哦，啊，为什么咱会惊？咱需要有方向，干啥呢？可比咱一个乐团去到国外旅游，你若加这个团，到处乱停开啦。有诶，讲来人听，人讲来你听无？你也那边听听，咱四年是方向，会恐怖。咱咧新加坡吼，上六座咧，相信要动脑筋。但是呢，讲不简单啦，变成大家是真困难。啊，就是讲咱爱保持迄个心量，四平是可怕，哦，但是后壁咱是真重要。哦，咱只要有心，咱找到一条路，咱只要有心，咱会通。虽然讲无功过万般，但咱到天门才过来修。但是遐个修比较吼，较歹修，因咱遐无体啦，吼，咱遮是修无万般，修无万般。互相拿头来搬手，那得到互相吹，你若无修体带你，但叫互相吹人生，你好气啦。迄阵是修无，啊讲带官，修行。
就是到我也最后考虑你认为对啦，大家，所以咱两阵吼，该多幸福多了是上好，尤其咱的这个修教会啊，咱对着华宝的，修炼不了，咱拢会痛苦自在，上华安尼个，因为呢，咱拢知影咱这痛苦自在吼，是咱的心，咱就是讲谈，咱拢会晓，会晓来了，咱有咱的主观意识，咱的主观意识就足够。但是咱就是讲，咱那边去圆融，咱这修炼方面去圆融大家，大家拢往迄个好去想。蛮翁吧，因为每个人都有缺点，你去圆融大家，圆融十方，迄种重要的。咱修的时阵，我到你来听好吧，现在咱注意来，多点来提升，咱不可以圆融，大家有大家的想法，咱要团结，会有所困难，咱的道路要发展，有所困难，大家坚持己见。坚持己见啊！按咱民团结心吼，咱到尾咱红尘滑倒。啊，你讲咱来秉持咱的这個看法，圆融大家，尤其吼，咱拢在平原在刷面前跑，咱有耐心，咱以前头会上报，报了咱就回去啊，咱就回去啊，能够报啊，拜也能报啊，大家互相包容。那安尼是喏，咱爱上华夏甲方的一个方的。咱讲好个拜人讲，若讲得话，咱来来讲，看咱变咱全朝，咱的道路开比较圆满，大家都可以讲，安尼。所以这个喏。先讲来看，咱若拢干，有时伫讲的当中，有时会当圆满，就是讲咱拢都去修下佛说，无妄论去想，拢讲大。但咱检讨会是讲，准对事无不对啦，大家圆满，其他完成，尤其咱一点得了，咱怎样修得拢好啦，但是有时伊修的当中。华需要去体会，咱白人是咧修，较歹修。过去年轻人广东话咪是咧修，较歹修。安怎讲呢？伊是尽量竞争，第二青年面轻人广东面对的是一片的这个修啦，你咧加啥脾气？无啦，家己自修尔。啊是呢，你皮毛要变化变到有可能？无可能啦。第二年你安样天天表示咧修。我们今天之后，在人民主席中，今天进到教室，在会议中的见面会，无用呢。但是咱这个话，就是会再话一些事，一些事，咱是爱增加阳光。有时咱在见到的时，咱无用起，我想讲哦，咱若想过年，生产高大是流行的修复，在外头。我咧经验之后，咱拜神也要来一下，袂啦，大家人拢好好修持，干啥呢？但咱即马无共咧，咱食大碟饭，反正现在只欢喜生死。迄见到有时咱最近从咱个人，在追求这个富贵，咱个人追求福报。啊，伫福报的当中，名利的当中，那是有前端。啊，每一个人看法无同。你福报当中，咱就要去争。啊，你争当中，咱不免磨菜、做园丁，咱就谈了两个字。是安那第一青年人、大年人出来先，先讲频道、频道。要先下底啦，要下一根针，就要到宣传广场去考试考了。要价钱是刻画去画的呢，伊收的是比较多的，但恁这个收的是哪不贵的？因为恁今麦价够好好。哇，歌老大下，另外一帮菜人，较早帮我给你养菜婆呢，所以这嘛是不一样的，跟内容谈不上修，咱无多想过去，
想将面前的事摆开空，咱只嘛要谈较侪，谈好谈享受，干啥呢？啊，这个是无限的时阵，啊，做咱面考验一定是较侪，哦，啊，大家理念无同，哦，啊，面咱去演讲是嘛，很重要，这互我来体会啦。啊，你若去演讲，大家既然塞一票，那有得无奈何面对啦。各走各的，四分五裂。每个人有每个人的想法，哦，啊，那边是严董事嘛，啊，人比较古笨，哦，所以不要讲哦，提醒天师爱知影，哦，了凡正的不冤枉，真系了凡，真求得得了，咱讲当完事。所以咱请到想弄一个新厝湾，有一个火锅湾，下面有这碗面，要增加你信心，那你就动力。啊，你这碗汤，你想花，啊，你请到时，那阵叫帮你吃寿星，你吃过些个包饭，请到花，考虑搁再考虑啦，啊，那可能。因为你若讲说实话，你爱将心比较解。啊，所以迄阵哦，考虑足济。就是讲哦，啊，心得足简单啦，咱卖做做歹就好啦。但要成交，哦，足困难呢。哦，但是足济呢，哦，啊，惊。但是成交了，感觉讲哦，哦，讲说实话有道理啦，要去修足困难。假如说现在的卖假车是吧？好，啊，你修下东西了呢？你拄着人，因为每一个人的心境无同，想法无同，看法无同，啊，你大家要有迄个道，无简单嘞。啊，是安尼，拄着好个，有时咱的心量，咱的想法无同。咱一个家庭，爸阿囝、阿阿婆，心也嘛好，比如嘛袂小声啦，但免咱做迄个工作。哦，阿大拢知影倒好，然后迄个有点了解回天之路啊，知影想倒好啊，无咱变来变来坐车，知影倒好啊，阿你心内当中有时，哦，你无咧查某，啊，你就体会到。啊！你财务中，我时常讲的是，你有财务，啊有做有体哦，安乐人生。啊有时吼，咱无咧叫人来吼，唔敢叫人来吼。哦，这就是迄个房屋部员较早咧时常咧做片，较早喜欢出来去吼，因为咱房屋部员有啥领钱，啊拢是爱叫你喜欢耍。啊，做义工，电话接到就讲啊，义工的时间都到，吼、哦、啊，爱跟这个啦，喂，叫你讲讲哦，啊，确定来叫我，吼、哦，啊，就是要喊你了完，等了完，才有方便，吼、哦，啊，是咱，这几年好啊，有时常来叫啦，啊，咱要上好就是咱，罗汉子。上主笔，当伊就 OK， 哦，当咱伊就 OK 了，对啦。无论是办哪边拢拢 OK， 因为老师现在拢也花很多时间，哦，啊，你有参会时，你就有所体悟啊。你做事的当中，该提升咱的心境，哦，啊，你有咧做事，有咧磨练时，你心境会提升。啊，你若无咧做，天会不好，你无咧做，你有所体悟困难。但讲这方个是甜的，是酸的，是苦的，涩的。你无这食好吗？你若听咱讲的，你敢感受下来？感受下来啊？嗯。感谢咧。嗯。迄、那个像迄、那个
有一般的人在这样在讲说，五大心这个是猫火大火，这个是平静安宁的。不是这个是扩大思维，是负面变作用。刚才的是情绪啊，但你若讲伊作用，我实际的讲，迄个你也是不错。最主要作用，还有去行，有去实际的去做，你才有效。你敢若听，都无去做。对不对嘛？你得要有真正遐做，你才有体会的，吼，体会的。啊，咱即嘛吼，就再来想。